空调在没用的情况下，空调电源线莫名其妙的着火了。万幸的是啊，发现的及时，没有发生火灾。那到底是什么原因导致空调线无辜的着火了呢？它咋能烧呢？这是啥？是地线吗？地线，烧黢黑这块，你看这个还带个220伏电地线，总地线带有220伏的电压，这个电又是怎么来的呢？具体咋烧不知道，自己就烧没开。在半夜10点多，客户说啊，家里的空调线呢突然间着火了，让我来看看怎么回事。全拉下来了。我拉下来。但是跳闸跳的是哪个？插座这个的。对。啊。哎呦，它响，好像。现在不响了。现在不响了。这底下响，然后隔一会儿再响。插座不能用。隔一会儿还响。这个和这个这都不能用啊。那就插座不能用。就这个不能用。这个空调的这还能用。对，就插座跳了吗？我看着这个跳了。先把照明先给上吧。行，这些先不动。最起码太黑了，照明没问题就好吧。打瞅一眼。啥时候出现的问题？咱们刚才就是刚才啊，啥也没用吗？还是用了某些东西它出的问题？没用，空调。就空调。空调没开。空调还没开。我看你那空调那个位置。这个炉啊，墙上面，闻着味儿了，等它找味儿前，它砰那就炸了。这块就出味儿了。对，线烧了吗？你看线都要绞下了。绞下那根线在哪儿呢？哪个线？就你说空调的那个绞下来了，你说那个，我看那线啥样？它那好像是，这不行，好像零线火线好像是好的。地线是。空调线着火后啊，客户把空调线的电源线啊给剪掉扔了。这里啊，建议大家在不明原因的情况下呀，尽量别学这位业主贸然的去剪掉这个电源线，避免啊自己造成伤害。咱们应该第一时间呢断掉电源的空开，然后再进行灭火。这真好像是地线，真是地线。这地线应该没。地线不走电的呀。对呀。但是你家别的地方线串电串到地线上了，你地线正常是只有零火是走电的，地线是有漏电的才往地线上走，还真是地线。我们回到空开箱，对每一路的线路啊进行一次检测。它有电啊，正常就得有电啊。对。220。这里啊用电笔测量每路空开下口啊，发现电压是正常的。当测到浪涌保护器的时候啊，发现浪涌下口的地线有220多伏的电压。它才200多呢。你家那个地线就是因为这个事儿，这个地线有电。这200。浪涌拉了，它还有。你这个不给浪涌的吗？哎，那你这零线咋串电了呢？你这零火线现在全有电啊。这边有，这个有，这个正常，这是上口线过来的，给它的，它底下不应该带电呢，这是给它的呀。它电哪来的呢？你看那电应该就是这儿过来的。这圈都有电。你说哪根线有电？这是空调那根啊，不是，对，这个不是，这根是主，这是主的啊，这是主的。我们拆下浪涌保护器的下口地线，看看是不是啊从浪涌放过去的电。他俩一起的啊。
因为这个是你空调的那根线。欢迎使用智能语音查发机，关机提示。但它不漏电呢，测不漏啊。但现在你这个一推，你的地线现在就有电呢，是哪块有接出问题来了？你家这电哪来的呢？你看这还带个220伏电地线，这是总地线呢，这是屋里边所有的地线都在这儿呢。我们依次分别拉下空开，让其断电，来断定是不是由室内设备导致的地线带电。当我们把所有的空开都关闭后啊，地线还是带有220伏的电压。你家闸所有闸都拉了以后，还有个220呢。你家所有闸全拉了，还有220呢。这就是从总地线往你家传电。由于所有的地线啊都接在了一起，地线的电啊会通过设备反向再回到空开上，这样即使把所有空开都断开的情况下呀，空开下口还是有电压存在的。火线130，零线159。我拿表量一量电压。为了更准确，我们用外用表来测量一下电压。因为我们用电笔测量的时候啊，大部分都是对地的电压，有些时候啊是不准确的，需要我们用外用表才能准确的测量出实际的电压。火地已经超那啥了，外边应该是线断了，外边有大漏电。现在火线对地线的电压，我调到1000伏了。通过测量，我们发现啊，零火线电压是正常的，火线对地线的电压却是400多伏。现在火线对地线电压现在是400多，外边总线他们外边总线出问题了，所以咱们这边还能使。外边他那头应该是有一路在对地漏电，380那项有一项在对地漏电。就咱那个火线，对，也可能是外边的总项，也可能是咱们这个箱子里边，就是380项有一项对地漏电，要不都不可能。可400多伏了，我是1000档，你要调到250伏档，直接满了呗，直接磕到头了，直接磕到头了。零地零地200多伏，正常零地之间的电压是3伏以内是正常的。这零地电压这都已经磕到220、230多伏了，230，零地都磕到230了。为什么客户家里电压都400多伏了，家里的电器还能使用呢？那是因为啊，零火线的电压差呀是在200多伏，是能够满足家里的设备使用的，但是不安全，也会造成设备的烧毁。这也是空调线莫名其妙着火的真实原因。零火之间电压差还高。他俩正常。对，但对地有一项他们反向有一项在对地漏电，所以说咱们地线带电了嘛。你家那个烧就是还是这个事儿，还是从地线过来的那个电嘛。看看楼道。我们到楼道的总配电箱再查看一下，是不是按我们推测的结果。电笔刚靠近配电箱啊，就已经开始响了。总楼道地下还是一样有电。136，你看这面地，这正常。你看这面地线20多伏。29，箱子相对29伏电。这个点儿你物业能过来吗？210伏。我给打电话问问吧。现在咱们箱外壳就209、210伏。这里边总地线断，总地线有问题了。由于配电箱上有铅封，我们没有办法再继续进行检测了。
但是我们原因找到了，剩下的呢就是客户联系物业和电业局来进行下一步的检测和维修了。好了，那么本次的维修和检测啊就到这里了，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